中是你的良心甲薄气。我堂堂一个大少爷，哪有可能去嫁一个风水师的查某囝？你笑了！我朱丽萍就笑给你看。今仔日我伫遐断你的良脉，破你的风水。我对不起祖先。爸，我大舅娘是你该办事。我一定要带明贵去香港找赖兄。我只是叫你把伊抓回来，你谁来甲变来害啊？你什么代志这么大？主要你用你的性命去拼啊！这风声也无够听的，安怎做你都无满意，你一定是到今嘛无都袂记得，已经死的死心做掉啊！你是我的好心，是我千钧了。我以后伊真正是我干爸姑母的阿兄。我等于老家对你来讲，敢真正有这么大危险？永喜，我落来这山，我头先一定拢免小心。对我来讲，报仇就是天道。三立台湾台30年大戏《天道》。